绥阳第七修建的世界上最长的运河京杭大运河，全长1787公里，1000年来因南粮北调而存活的北方人口上亿，绥阳地创造的世界奇迹，养活了中国数亿人口，至今仍是世界最长的大运河。而同时期世界上其他国家根本没有这样宏大的水利工程，直到20世纪初才通航的巴拿马运河也不及它的1/22。绥阳地创造的世界奇迹，养活了中国数亿人口，至今仍是世界最长的大运河。